大家好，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4年9月4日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9月3日走势的基本信息。它的开盘价是215.26，收盘价是210.60。那在盘中，它的最高价是在219.90，最低价是在209.64。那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负值是达到了10个点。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仍然是在5日均线值的上方。当日的成交量是7667.28万股，是前一个交易日的1.2倍，抱有大的成交量。KD 值我们会看到快线的方向向水平方向发生了转折，双线是趋于合拢。那这样的信息说明目前股价在继续上行的走势中。MACD 双线是出现了纠结，然后在零轴的上方是继续出现微小的绿柱。那出现这样的信息说明目前股价在维持现有的趋势。那么现有的股价的趋势我们会看到是自8月5日以来，这是一个多头趋势，但是要等待确认。但是呢，自8月20日以来，目前有了头低，现在出现了空头趋势，但是也等待确认，也就是下方要出现底低才能够被确认。那么我们从再长期的一个趋势来看，自7月11日以来，这是一个空头趋势。所以呢，我们会看到目前 MACD 出现这样的一个信息说明股价在继续维持着这样一个目前的趋势。我们会看到是一个震荡，股价也是出现了由高幅的震荡变成了一个窄幅的震荡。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K 线信息。那在9月3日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做含长上影线的实体中红 K 线，它是一根下跌的 K 线，它所处的位置呢是在股价反弹的行进中，但是当日的这根 K 线又出现了止涨的信息。我们会看到当日这根 K 线它是一个跳空的高开盘，上方是在220附近遇到了压力，然后在盘中股价是一路向下，下方是在5日均线值附近遇到了支撑，最后收盘价是收在当日 K 线的底部，那么留下了长长的上影线。那么我们也会关注到当日的成交量是抱有大的成交量，那说明当日在220附近上方是有获利出场，或者说是有空头力量的进入。那么日后，也就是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如果低开低走呢，股价将会有进一步的下行。好，这是我们对这根单一 K 线信息的解读。然后我们再来关注 K 线组合方面的信息。我们会关注到自8月26日、27日和28日这3根 K 线叫做连三红 K 线组合，这是下跌的动能。那么它们的最高在220附近，这个位置将是股价日后反弹的强压力。那么我们会看到目前股价是反弹到了这个位置之后遇到了压力，当日是在盘中出现了反转向下。那同时我们还会关注到在228日这根 K 线，这是止跌的信号 K 线；229日这根 K 线它是止涨的信号 K 线。在9月3日盘中，我们会看到它是一个大幅的高开盘，或者叫跳空的高开盘，开盘即站上了这个止涨信号 K 线的最高，也就是215。那么然后股价是一路向上，但是很遗憾，最后收盘价又回到了215的下方，也就是并没有瓦解这个止涨的信号 K 线。
反而生成了一根新的直涨的信号 K 线。那这样一来啊，我们会看到，这根直涨的信号 K 线的最高恰巧也是在220附近，所以日后股价上行的标志就是要站上220，才能够有继续上行的走势，也就是这个位置将是股价日后上行的强压力。好，那么我们再来说股价的下行。那么股价的下行呢，我们会看到目前由于股价出现了反弹，那么8月28日这根 K 线的最低203，出现了一个底，也就是说股价下行的目标就是要跌破这个位置。那跌破了这个位置呢，将会瓦解这个止跌的信号 K 线，那么再次出现底，然后呢，股价将会有进一步的下行。好，这些是我们对K 线信息的解读。接下来我们来看后续股价的走势。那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频我们对9月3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股价会出现横盘向下，收盘价会在210。另外一个可能，我们预测股价会出现横盘向上，收盘价会在215附近。实际在9月3日股价的收盘价是在210.60，出现了横盘向下。那这与我们预测的横盘向下，在收盘价的点位上是基本相同的，但是呢，走势是完全不同的。我们预测的横盘向下是低开低走，而实际发生的横盘向下是一个高开高走，然后在高位出现了反转向下。那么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解读出现这样的走势，将预示着股价会有进一步的下行。所以我们先来看日后股价的下行。那对于9月4日和之后的交易日股价下行的第一个目标，现在我们要调整。我们要把原来的第一个目标上移调整到203，相对于目前的股价是前低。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解读说了，股价跌破它将会出现底，上方已经有了头低。那么如果股价下行跌破了203这个空头趋势，也就是自2024年8月20日以来的这个空头趋势将会被确认。那么在到达203之前，目前除了各条均线值，尤其是5日均线值和20日均线值，包括这条趋势线，还有这根绿 K 的最低，将会成为股价下行的支撑。那么我们给出具体的一个点位，就是在207附近。对，它是这根绿 K 的最低，也是当日9月4日新生成 K 线和这条下行趋势线的焦点也在它的附近。还有5日均线值我们测算是在210附近，这两个位置将是股价下行的强支撑。好，那么一旦203被跌破呢，那接下来第二个目标就是182，我们再调整一下这条水平线。好，那么我们会看到，如果股价跌破了203，那么接下来的目标就是182。那跌破182呢，将会继续自7月11日以来的空头趋势。那这个位置被跌破呢，接下来的目标就是168。那么我们刚刚先去除一个中间目标，
那么跌破168，实际上我们会看到将会瓦解股价自6月12日以来的这一波的涨幅。好，那这是我们说的股价的下行3个目标。我们再来看上行，上行的目标，第一个目标不变，依然是228，站上它将会出现头高，下方已经有了底高，那么这个多头趋势将会被确认。但是在到达它之前，我们刚刚说了220将是强压力。好，228这个位置被站上之后，第二个目标就是235，第三个目标是256，那么第四个目标是271。一旦多头趋势被确认，271将是它的真实的目标，真正的目标。对，那么235呢，还有256，仅仅是压力位。好，那这是我们说的日后股价的下行和上行。那9月4日开盘之后，我们再来看看盘中我们要关注的位置。之前我们给的观察位是215，也就是这根直涨信号 K 线的最高。那很遗憾呢，我们会看到9月3日并没有站上它，瓦解这个直涨，而再次生成了直涨的信号 K 线。那么到了9月4日，我们要关注的位置是9月3日这根 K 线的最低在209.5附近。对，我们为什么要关注这个位置？那么出现这样的线型，通常股价会继续下行。那么反弹的条件就是在次日股价在盘中不出现低于前低的这个走势。所以说在9月4日盘中，如果股价能够在209.5上方运行，我们认为才有可能会出现反弹的走势，否则股价会继续下行。这是我们关注这个位置的理由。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目前在9月3日收盘价是在210.60这个位置，对于多头来讲是不可以进场抢反弹或者是做多的，因为种种指标都预示着股价会继续下行。对，我们刚刚也说了，只有股价日后站上220之后呢，股价才有可能会继续有上行的走势，所以多头在这个位置是不可以进场的。我们再来看空头，空头目前要守的位置就是220，那么他们的目标就是203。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9月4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那如果各位网友方便，请能否在屏幕下方按下点赞按钮，以帮助本频道的推广，谢谢大家。首先到来的压力位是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是从212到213附近。第二个压力位是前高220，第三个压力位是225，第四个压力位是228。下方首先到来的支撑是209到210。那这个区间呢，正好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和20日均线值，还有前一日 K 线的最低也在这个范围之内。所以因此我们认为这个位置如果股价是一个高开盘，那这个位置将会成为一个比较强的支撑。但是如果股价是一个大幅的低开盘，那么这个位置呢也很有可能成为一个强压力。好，那第二个支撑是207，是这根绿 K 的最低。第三个支撑是203，第四个支撑我们给出是197。好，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呢，我们给出9月4日股价走势的预测。我们预测的第一个可能，股价会继续下行，我们会给2个收盘价的点位。如果是这样，它将是低开盘，然后股价最高会到达212，
最低下方会到达206，收盘价会收在208附近。那如果最低到达了203，收盘价会收在205附近。那出现这样下行，它的条件是当日必须是低开盘，并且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高于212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下行。那另外一个可能呢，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一个横盘向上，如果是这样，它将是高开盘，或者是小幅的低开盘，股价最低会回踩到209，上方最高会到达215，然后收盘会收在213附近。出现这样反弹的或者横盘向上的条件是当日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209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横盘向上。好，那以上呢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4年9月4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谢谢大家。